大家早上好，欢迎来到三一精心会。我叫 Lee， 我是三一精心会的其中一位牧师。今天我们庆祝神的爱，因为我们继续我们的系列与耶稣同坐。在圣经中，神的爱常常被描述为一顿丰盛的宴席，一个华美的宴会，一种欢乐的盛宴。在雅歌中，我们读到了这张关于神爱的图画。他带我入宴会厅，为我插上爱的旗帜。这是一张神爱他的子民，他的教会的图画。他宣告他对我们的爱，并丰富地提供了我们与他关系富有成果的生活所需要的一切。当我们预备与耶稣同坐的时候，让我们一起唱出他的爱。这一切的奇妙，要知道神，我们万有的创造主，爱你和我。请和我一起唱何等的大奇妙。There's the wonder of sunset at evening, the wonder as sunrise I see.But the wonder of wonders that thrills my soul is the wonder that God loves me. Oh, the wonder of it all, the wonder of it all, just to think that God loves me. Oh, the wonder of it all, the wonder of it all, just to thinkThat God loves me. There's the wonder of springtime and harvest, the sky, the stars, the sun. But the wonder of wonders that thrills my soul is a wonder that's only begun.Oh, the wonder of it all, the wonder of it all, just to think that God loves me. Oh, the wonder of it all, the wonder of it all, just to think that God loves me. There's the wonder of God's revelation, the Word who dwelt amongst men. But the wonder of wonders that thrills my soul is that Jesus is coming again. Oh, the wonder of it all, the wonder of it all, just to thinkThat God loves me. Oh, the wonder of it all, the wonder of it all, just to think that God loves me.
sadness from wherever you've been. Come brokenhearted, let rescue begin. Come find your mercy, O sinner, come kneel. Earth has no sorrow that heaven can't heal. Earth has no sorrow that heaven can't heal.早上好，欢迎你在线上加入我们的敬拜。我是 Callum， 我很荣幸成为三一敬信会的主任牧师。谢谢你加入我们。今天早上我们会继续我们的讲道系列，与耶稣同坐。我们会看到耶稣所说的其中一个比喻，一个耶稣所说搅动人心并提醒人们神的爱和恩典的故事。我祈求你们每一位将会看到神是多么爱我们的，我也祈求我们能够从这系列当中认识耶稣更深。我鼓励你到我们教会的网站上看看我们的周报，是在网站的首页
页，希望你能看看，因为周报上是我们教会最新的消息。我们是谁呢？如何加入我们商业精心会的事工呢？我也邀请你与我们教会办公室联系，我们很希望能够欢迎你，并发送给你每周我们教会最新的消息。如果你对我们教会基督教或者是耶稣基督有什么问题的话，请发电邮、打电话、留信息在教会的脸书上，我们很荣幸能与你一起去探讨这些问题。希望你能参加我们线上的启发小组，这些小组是一个让有以上问题的人而设的平台。我们有英语、广东话和普通话，联系方式会在敬拜结束之后的荧幕上和网站上能够找到。如果你有需要，或者是身体不适，面临难处或者是挣扎，又或许你希望有人可以为你祷告的话，请不要迟疑，请告诉我们。在荧幕上有特别的代祷电邮地址，我们每周都会为这一些需要祷告，所有代祷事项是保密的。有时候当我们知道有人在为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就有力量度过我们每一天了。我也邀请你考虑以奉献来支持我们的事工。神赐给我们他的独生子耶稣，所以奉献是敬拜我们的主的其中一个方式。我们有三种奉献的方式：邮寄到教会办公室，在线 Canada Helps， 或者是电子转账。详情请查看网站或者是致电、发电邮到教会办公室。当我们安静片刻来思想对奉献的回应的时候，不如发个问候给教会的弟兄姊妹吧，特别给那些过生日的，或者是有需要鼓励的，甚至是惊喜。当我们奉献并发问候的时候，愿神祝福你。谢谢。让我们一同祷告。永恒的主，我们的父神啊，我们感谢你垂听我们的呼求。我们感激你，是因为你对我们生活中每天的每一个环节感兴趣。当我们的心刚硬的时候，以你的圣灵软化我们，唤醒我们的记忆，使我们记得基督为我们所成就的救赎，发挥我们的想象力，使我们可以从耶稣的眼睛看见那些需要帮助的人。温柔和慈悲的神啊，愿意靠近生病的或者是从疾病中恢复的人，安慰那些失去家人或者是朋友在悲伤中的人，靠近那些失去工作或者是婚姻破裂的人，或者是那些与伴侣、孩子或者是父母关系不和的人。我们纪念我们社区和国家的需要，我们为那些担任领导我们国家的人祷告，愿他们以反映基督的智慧和慈悲来履行自己的责任。在我们所生活的全球社会之中，使我们对疫情、紧张、战争或者是争端所伤害的人们的需求有敏感，融化我们内在挥之不去的任何残余的抵抗，使我们甘心乐意的成为基督的手和脚，向有需要的人群活出关怀和爱。奉耶稣得胜的名祈求，阿们。
Well, good morning. Now is the time in our service for our children's moment. And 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today, boys and girls. Well, it's a warm, sunny summer day. And it's time to go play in the dirt. Yay! Let's go play in the dirt and let's get dirty. Well, that's probably not what you think of when you think of warm and sunshine and having fun. I don't think your moms or dads would like you playing in the dirt. If I were to have a prop today, I would have some dirt, a pile of dirt. But I decided not to do that because that's not very nice, is it? Because dirt comes from the word dirty, right? Dirt is messy and dirt is ugly. And if dirt is mixed with water, then it produces mud. That's right. And I'm sure your moms and dads probably wouldn't like you playing with mud. But boys and girls, a lot of good things come from dirt. From dirt, we have beautiful flowers, like roses. We have lots of colorful flowers, happy flowers that make us feel good and that gives us feelings of happiness. So isn't it amazing that from dirt, from messiness and ugliness, comes beautiful things and colorful things. And that's what God can do in our lives as well. God can make us beautiful, even though we have lives that may be a little bit ugly because of our sin in our lives, maybe. So let us thank God today because He has made all things beautiful. As we continue to trust in Him, and as we obey Him, and as we do that, our lives will be colorful and joyful, just like these flowers. So boys and girls, why don't you pray with me and let us thank God today. Dear Heavenly Father, thank you, Lord God, for all the boys and girls watching today. Thank you, Lord God, for the families who are online today. I pray that you would remind us of your word, that you make all things beautiful. Every good and perfect gift is from you. So thank you, Lord God, that you have blessed us with every spiritual blessing. You've given us joy in life. And thank you, Lord God, that we can learn more about you in our service and through the sermon today. Thank you that we're learning about Jesus. I pray, Lord, that you would make us more like you, that we would continue on serving you and worshiping you, for you are a God who is good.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经文，路加福音14:15-24。同席的有一人听见这些话，就对耶稣说，在神国里吃饭的有福了。耶稣对他说，有一人摆设大筵席，请了许多客，到了坐席的时候，打发仆人去对所请的人说，请来吧，样样都齐备了。众人异口同音地推辞，头一个说，我买了一块地，必须去看看，请你准我吃了。又有一个说，我买了五对牛，要去试一试，请你准我吃了。又有一个说，我才娶了妻，所以不能去。那仆人回来，把这事都告诉了主人，家主就动怒，对仆人说，快出去，到城里大街小巷，领那贫穷的、残废的、瞎眼的、瘸腿的来。仆人说，主啊，你所吩咐的已经办了，还有空座。主人对仆人说，你除去到路上和篱笆那里，勉强人进来坐满我的屋子。我告诉你们，先前所请的人没有一个得偿我的筵席。这是神的话语。在疫情当中，我怀念很多事情。我怀念在英国面对面见到我的父母。我怀念简单握手的愉悦。我怀念一个繁忙的购物中心的热闹。你可能觉得很奇怪，但这是真的。我怀念我们教会的聚会。如果没有大流行疫病的话，我保证我们已经在我家的后院开了烧烤派对，邀请所有人过来。我喜欢这些烧烤派对，笑声、欢快的谈话、轻松的气氛、美妙的陪伴和丰富的食物。基督徒被指责是枯燥乏味的群体，有时候是合理的，但基督教绝对不是枯燥乏味的。在善意进行会，我们非常重视我们的基督教信仰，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喜欢开派对了。在圣经中，人们知道如何开派对。犹太信仰充满了节日和庆祝活动。我喜欢尼希米记8中的故事。犹太被掳的已经返回耶路撒冷了，圣殿已经重建了，城墙已经被修复了，每个人都聚集在一起。然后呢，以斯拉祭司将律法书在百姓面前诵读，他们低头俯伏在地敬拜耶和华。众百姓听见律法书上的都哭了。但接下来发生了什么呢？尼希米他们的领袖告诉他们不要悲伤，但庆祝喜乐。他们庆祝了8，是他们历史上最伟大的派对之一。从嫩的儿子约书亚的时候直到这日，以色列人没有这样行，他们都大大喜乐。或者天使向牧羊人宣布耶稣在伯利恒出生是怎么样的呢？我喜欢这个聚会，天使宣布大喜的信息。接下来发生了什么？喧闹的音乐和明亮的灯光，就是圣经中第一个提斯科舞厅。天使们开始了一个赞美派对。或者耶稣行第一个神迹呢？他的门徒和他的母亲正在参加一个婚礼，这已经是一个派对的现场了。突然酒喝光了，耶稣做什么呢？他把水变成酒，这样派对就可以继续下去了。这些都是伟大的派对。但是你知道吗？有一个天堂的派对每天都在举行的，就是当我们接受耶稣作为主和救主的时候，邀请他进入我们的生命的时候，会发生什么呢？在路加福音15:7中，耶稣说，在天堂里有一个派对，是为每一个悔改的罪人而开的。
我相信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之后，没有一天没有人相信主的，所以在天堂有一个派对正在举行呢。你能感受到派对、庆典、节日是我们信仰的节奏吗？我们是一个喜欢开派对的群体，但最伟大的派对将要来了，就是结束所有派对的晚宴。这是弥赛亚在历史尽头的晚宴，当那些认识和爱耶稣的人，就是教会、基督的新娘，面对面的看到耶稣进入永恒的荣耀。圣经称之为羔羊的婚宴。启示录十九章七节说，我们要欢喜快乐，将荣耀归给他，因为羔羊的婚期到了，他的新娘也自己预备好了。启示录十九章九节补充说，凡被邀请赴羔羊婚宴的人有福了。我们甚至知道菜单是什么呢？以赛亚书二十五章六节说，在这山上，就是指永生，万军之耶和华必为万民摆设筵席，有肥甘与美酒，就是满有谷水的肥甘与精酿的美酒。今天的经文是关于这场婚宴的故事。今天我们的讲道系列与耶稣同坐中，我们将了解这场婚宴。我们会很兴奋，但我们也会受到挑战。我们将看到列在客人名单上意味着什么，我们将看看这对我们的生活有什么影响。路加福音十四章中的宴会故事是一个比喻，耶稣说比喻要让人思考，刀肉的强迫他们重新考虑他们的偏见或者是假设，睁开眼睛看耶稣到底是谁，神的国度到底是什么呢？在这个故事当中，一个人准备了一场宴会，他有客人名单，他发出了邀请。在耶稣的年代，如果你收到来自重要的人的邀请的话，你绝对不会拒绝的，因为很荣幸被邀请，所以这个人知道他的客人会来的。当宴会准备好的时候，他派仆人去宣布晚宴开始了，客人们应该来了，但他们却没有到。令人震惊的转折就是每位客人都提供了一个借口，一个不能来的理由。第一个说，我刚买了一块田地。第二个说，我刚买了一只牛。第三个，我刚结婚了。耶稣并不是叫我们去分析他们的借口。是的，在旧约中，如果你建了一座新房子，种了葡萄园，或者是订婚了，生命记二十章五到九节说，你是有借口的，但只是一个借口，当国家即将开战的时候不参军，而不是为了逃避宴会邀请的。在比喻中，耶稣所表现出来的就是这些借口是多么可悲。一个如此隆重的宴会，这些客人竟然有比这个更重要的去做吗？发生了什么事呢？主人非常生气，他告诉他的仆人邀请那些不在客人名单上的人来，穷人、残废的、瞎眼的和瘸腿的，他的仆人已经这样做了，所以主人告诉仆人去城市以外邀请所有他遇见的人。盛大的宴会不会浪费的。然后这个故事的结论，路加福音十四章二十四节说，我告诉你们，先前所请的人没有一个可以尝到我的筵席。耶稣清楚地说明了这三点。第一个是神的救恩是蛮有恩典的，这个宴会是免费的，主人准备了菜单、摆设、
地点、派对气氛，一切。你看，主人就是神了。宴会代表神在耶稣基督里所赐的恩典。通过耶稣，神以为我们能去认识他，罪得赦免和得到永生而做了这一切。你或者是我没有任何事情可以做来赚的这个宴会的参与机会，赚的我们的救恩。亚历山大三世于1881年到1894年是俄罗斯的萨皇，他恶毒的统治着，没有任何同情心。他的妻子玛利亚·菲多罗夫娜正好相反，慷慨和关怀的。有一次，她的丈夫签署了一项命令，把一名囚犯流放生活。命令只是说，不可能赦免，逗号，被送到西伯利亚。玛利亚移动了逗号，改变了那个囚犯的生命。她改变了顺序，这样他读到赦免逗号，不可能被送到西伯利亚。囚犯无法拯救自己，别人为了救他就采取了行动。在基督里，神改变了反对我们的逗号。这就是十字架的一切。在十字架上，耶稣带走了我的罪，一切把我和神分开的东西，一切我认为不可能原谅的，一切让我充满内疚和悔恨的，一切告诉我神不能爱我的东西。在十字架上，耶稣拿走了一切，所以那些都不再在我身上了，逗号已经移动了。现在我只需要相信耶稣所做成的，呼叫他为主和救主。他听到我的呼喊，看到我的微小但真实的信靠和信心。在那一刻，我被原谅了，释放了，赦免了。这是神所做的一切，不是我。基督教的伟大神迹就是神说成了，而不是去做，完成了。这不是我必须去做的。救恩是纯粹的恩典，宴会是神的礼物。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个真理把基督教和其他信仰分别出来了。所有其他信仰都是试图用我们的价值打动他们的神，试图赢得我们进入永生的路。我们常听到人们说，我很好，我有爱心，善良，是一个好人，所以神会接受我进入天堂吧。但是这误解和扭曲了神的恩典，它不再是恩典了。如果神能够因为我们的善良而接受我，那么就不需要恩典了，不需要十字架了，也不需要基督了。而且神并不是真正的圣洁和纯洁的神，爱和公义的神，他是一个可以讨价还价的神，被我们的成就所打动的，就是说收买了。仿佛比喻中的主人准备了宴会并出售了门票一样，当我来买票的时候，我可以参加宴会了。但是宴会不是礼物了，没有慷慨，没有恩典。基督教的奇妙之处在于，神的恩典是白白的，白白的赐给人，无论他们做了什么，他们是谁。你看到神有多么爱你吗？一场永远的免费的宴会，为了你和我，当我们相信耶稣的时候就可以参加了。我们如何获得这个消息呢？几年前，一位著名的神学家想用简单的语言来描述这种爱。他讲到，
题目为你被接纳的布道会。第一点是你当然不能被接纳，因为罪。第二点是你已经被接纳了，即使你不是应该被接纳的，因为恩典。第三点是接受你已经被接纳的现实，这就是信仰。这是圣经在人类历史上最重要的一段经文，说因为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如今却蒙神的恩典，借着在耶稣基督里的救赎，就白白的得称为义。神设立了耶稣做赎罪祭，是凭耶稣的血。这是在罗马书3:23-25。耶稣的第一点是神的救恩是恩典，恩惠是白白赐予的。然而耶稣接下来说的却更难听了，再看看三位客人给出的理由吧。他们有什么共同点呢？客人们相信他们的优先次序、计划和乐趣比主人的邀请更重要，无论是新的财产、一块地、一个新的商业模式、一只牛来耕田，还是一种新的关系、一段婚姻，每个客人都忘记了跟随耶稣的关键点。耶稣是主，他对我们生活的呼唤是无比的。第二点是我们的借口是不令人信服的。我们有多少时候是把财产、工作或者是收入以及关系凌驾于神之上呢？我们的一位加拿大浸信会领导说了一句话，多年以来一直使我牢记在心的，就是每个决定都反映我们是不是门徒。每个决定都反映我们是不是门徒。那么我的优先次序、我的计划、我的快乐是让我更接近耶稣，还是远离耶稣呢？只是得过且过的活着吗？问问自己，这次购买、这个假期、这种关系、这一次这个社交媒体的评论、这种态度、这种反应加深了我对耶稣的爱呢，还是分散了我对耶稣的爱呢？上周我女儿对我妻子说出一个非常敏锐的观察，她注意到当我有压力的时候我会反应过度，但是她说当爸爸处理好他的压力的时候，他总是平和的。有人提醒我，我如何处理压力，我们如何处理压力，要么表明基督的和平，要么给魔鬼留地步。每个决定都反映我们是不是门徒。那么我的和你们的优先次序、计划和快乐是顺服在耶稣基督手里吗？还是推翻了耶稣基督呢？三位客人做出了糟糕的门徒决定，但情况变得更糟了。客人的属灵生命停滞不前。我是什么意思呢？他们必须认为他们拒绝宴会邀请的决定不会影响他们与主人的关系。然而最后一节主人强调地说，我告诉你们，先前所请的人没有一个可以尝到我的宴席。在路加福音14:24，这是严重的，非常严重的。这些客人无视主人和宴会，表明他们对于主人的关系不感兴趣。记住了，
在当时的习俗中，他们已经回邀请函说会赴会的。仆人们刚刚被派去宣布宴会准备好了，是时候赴会了。我们当中有多少人对耶稣说是，但当谈到为他而活的时候，我们就不感兴趣呢？这被称为挂名基督徒。基督徒只按着名称，而不是通过信念。我们去教会，我们奉献，我们侍奉，我们做义工，但我们与耶稣的关系处于停顿状态。是的，我们的属灵生命都有高高低低的时候，甚至会感觉属灵黑暗的时候。我想到旧约圣经里的约伯，他经历了一个黑暗的日子，但在这一切，他从不放弃这一点。我知道我的救赎主活着，最后他必站在尘土上，约伯记19:25。约伯被这个无懈可击的真理所支配，神还活着，神是掌权的。我们是挂名的基督徒，还是忠实的耶稣门徒呢？我们现在需要做的就是从挂名的变成委身的，就是向神呼喊，承认我们的不是，请他在我们身上更新我们救恩的喜悦，然后转向十字架，看到神白白的恩典。三位客人搞砸了，对他们来说已经太晚了，对我们来说还不算晚呢，宴会邀请函还有效呢。最后，耶稣第三点是惊人的，神的慷慨永远不会被破坏的。宴会准备好了，桌子铺好了，食物是热的，杯子是满满的。三位客人可能拒绝了邀请，但这不会阻止主人举行宴会的。记住以赛亚25和宴会的菜单吗？以赛亚书25:6说，这个宴会将会给所有人的，犹太人和外邦人。在耶稣的年代的犹太人当中，以赛亚对外邦人出席宴会的意象非常令人不安的。在流行的亚拉姆语版的旧约中，以及在第一个世纪的其他犹太著作和观点当中，以赛亚的意象被改写了，不仅排斥了外邦人，而且给他们带来咒诅。但在他的比喻当中，耶稣恢复了以赛亚的最初的意象，邀请将是给每一个人的，包括最小的、失丧的、被抛弃的。邀请中不排斥任何人，这就是恩典。基督教是所谓的排他性的信仰，这并不意味着它只适合某一些人，它不像基督教是一个不含麸质的产品，只为那些对麸质过敏的人。当我们说基督教是排他性的时候，我们的意思是，可以认识神唯一的方法就是通过耶稣基督，没有其他办法。耶稣说，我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约翰福音14:6，彼得，耶稣的第一批门徒之一，说，除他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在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使徒行传4:12。但是，通过基督的救恩，是任何人可以活得的，没有人被排除在外的。这就是为什么基督徒告诉人们关于耶稣，我们知道会有羊羔的婚宴，我们不想在餐桌上有任何空的椅子。所以神的慷慨是给每一个人的，他不会被破坏的。这就是为什么今天他所赐的新生命是给你的。耶稣在十字架上为你付出了代价，
他因你的罪而被钉在十字架上，这样你才能认识神。耶稣邀请你参加宴会，邀请函写着你的名字呢。不管你是谁，你做了什么，你从哪里来，你如何生活，神的邀请是给你的。你只需要接受邀请，对耶稣说是，你会认识神的宽恕，被神的灵充满，并成为宣告神宴会的群体的一部分，就是教会了。我们是一个懂开派对的人群，我们都是懂庆祝节日、盛宴和派对的群体，因为神的救恩是慷慨的，神的慷慨永远不会被破坏的。我们不要像那三个客人那样，他们的借口是不令人信服的，他们的门徒训练已经停滞不前了。相反，要被伟大的圣经老师威廉·巴克莱的话得鼓励。在评论这段经文的时候，他最后说，基督徒就像永远在婚宴上的人。所以让我祷告吧，让我为你祷告。我知道你需要从挂名信仰转向忠诚的信仰。让我为你祷告，我希望你对耶稣说是。主啊，我们的神啊，你是满有恩慈和慷慨的，你差派耶稣为我死在十字架上。我承认我犯了罪，让你离开了我的生活。谢谢你从未忘记过我。我现在愿意回到你的身边，我求告你的名，把我的生命交给你，耶稣，以你的圣灵充满我，恢复我对你爱的喜悦，带领我从这一天开始跟随你，成为我生命的主。谢谢你，以耶稣的名祈求，阿们。哈利路亚。如果你已经祈祷了，现在在天堂为你准备了一个宴会了，让我们知道，这样我们可以与你一起庆祝，并开始跟随耶稣的终身旅程，因为我们期待着伟大的宴会，羔羊的婚宴。阿们。I've decided to follow Jesus. I have decided to follow Jesus. I have decided to follow Jesus. No turning back, no turning back. The world behind me, the cross before me.The world behind me, the cross before me. The world behind me, the cross before me. No turning back, no turning back. Though none go with me, I still will follow. Though none go with me, I still will follow.Though none go with me, I still will follow. No turning back, no turning back. Will you decide now to follow Jesus? Will you decide now to follow Jesus? Will you decide now to follow Jesus?No turning back, no turning back, no turning back, no turning back. May the Lord, 愿我们的主，圣父、圣子和圣灵与你同在。
愿你被他的同在而环绕，并应他的爱而欢喜。愿你进入这星期，带着将来婚宴的期待，叫别人接受这个请函，在主恩典里欢呼。愿荣耀和颂赞归给那独一真神、不朽的圣父、圣子和圣灵，直到永永远远。阿门。